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达呼。今天呢，又是一支粉底液的实测影片。那今天比较特别的呢，是两款粉底液的 PK 赛，就是我们 Kate 零瑕机密柔雾粉底液对上 Maybelline 的 Super Stay。因为 Maybelline 最近也是非常多的 KOL 又在烧它了。其实它已经出很久了嘛。然后最近可能因为夏天要到了，所以又开始很多 KOL 又在介绍它，可是我没有用过它。那 Kate 的这一款呢，我称它为开价我用过戴口罩持妆第一名的开价粉底液，然后它也是我用过开价我觉得最好用的粉底液。然后呢，今天其实就是我私心想要他们两个 PK 的，因为我本来想说，要不要就是欧美粉底液对上欧美粉底液，因为这两款诉求实在是太像了，都是主打超持妆，然后也很服帖那种粉底液。所以呢，我们今天就一起看看他们的表现到底如何。我希望 Maybelline 的 Super Stay 可以让我大吃一惊，说不定才过一下下，我第一名的开价粉底液就可以换人了。然后今天应该也是会在外面8到10个小时吧，所以我真的很期待 Super Stay 的表现。那我们就开始上妆。那我的右半边脸呢，就是用 Kate， 然后左半边脸用 Super Stay。那我妆前呢，我没有擦任何什么控油的东西，我都是擦防晒而已。哎呀，我用量是不是挤太多啦？Kate 的这一款呢，它虽然说刚上去是水润的，然后也是好推开的，但是要记得它很容易干，所以一次的用量不要挤太多，然后轻薄的上脸。那我的肌肤是混合偏干，我的 T 字部位超级会出油，而且是很油的那一种，然后两颊跟眼瑕是偏干的。好的 ，Kate 已经完妆了，那你们可以看一下它的遮瑕力。那 Kate 的粉底液呢，我比较推荐给油肌、混合偏油、混合偏干。如果你是干肌，夏天要用的话，妆前保养可能要做得更保湿一点点，然后后续的蜜粉应该就是可以不用再上妆了。那因为我的脸颊是偏干的嘛，它在我脸颊偏干的区块，它有一点点的显颗粒跟显纹理，这边其实没有到很严重，也不会说干到斑驳、干到脱妆、干到卡粉这样子。然后我自己在眼下的部分就不会上到那么多，因为我眼下偏干。那就算它的持妆力很强，但是我自己出门一样也是会用蜜粉在定妆，因为现在要戴口罩。然后今天的天气我稍微看一下哦，今天最高温是28度也是很热，所以一定戴口罩，然后又加上这个天气，在外面到处这样奔波，一定是要定妆的。以雾面持久的这种粉底液啊 ，Kate 的服帖性是真的很好的。那它的妆感也是比较重的，因为它主打持久嘛，然后遮瑕又蛮高的，所以它是一定会有妆感的。但是大家就是轻薄的上一层，可以达到持妆的效果，然后又可以减少面具感。那这半边脸呢，我们就来用 Super Stay 上妆，看一下它的质地啊。推开就可以很明显的感受到，它是比 Kate 还要更滋润的粉底液，但是不知道它在脸上会不会慢慢收干，因为 Kate 其实是会在慢慢收干的。我们就直接上妆。两款粉底液我都是拿最白的色号 ，Maybelline 的有一个味道，但是不太算是香味。Maybelline 的这一款也是会慢慢收干的。我们稍微看一下，它变得越来越雾面了。好的 ，Maybelline 呢已经上完了。那我自己会觉得 Maybelline 的遮瑕度好像比 Kate 还要再好一点点，但是相对的，我觉得 Maybelline 在脸上是还蛮有粉感、蛮有妆感的。你们可以看一下我脸颊有没有 Maybelline 的，就是比较有粉感。然后比较有妆感的感觉，然后如果在我太干的部分，它就是会有一点点，我觉得妆感不是那么漂亮，但是 Kate 在我脸颊偏干的部分还是很服帖，虽然还是看得出显颗粒什么的，但是
有没有这样的对比就很明显。Maybelline 在我脸上粉感是比较重的。遮瑕力的话，你们可以看我脸上这个血丝的部分，这一边是 Kate， 然后这一边其实大概就遮个6-7成差不多。但是 Maybelline 这边啊，就是真的要很仔细的去看，才看得出来我脸上的血丝。你们有看到这个吗？这个就是我脸上的血丝。Maybelline 的在我脸上就会有一点点斑驳的感觉，这个区域。服帖性的话，目前我会觉得 Kate 的比较服帖，但是出油之后不知道状况怎么样。然后遮瑕度的话，一样是 Maybelline 的比较高，但是因为这样的话，它的妆感就还蛮重的。那现在底妆完成的时间呢是8点53分。好，那我们就来定个妆。脸颊比较干的部分一样是用 Etude House 的这个不控油的蜜粉定妆。那额头跟鼻子的部分呢，用 Innisfree 的。好的，完成了。今天呢没有画眼妆，然后腮红的话，我有一点点失手。我腮红的话是用 For You 2的，然后色号是 M9， 然后 For You 2的腮红真的是很显色，刚刚稍微失手，然后有用蜜粉再补救一下。然后睫毛膏的话是 Kate。加上1028的，然后唇膏的话是 Maybelline 的这个轻羽柔雾唇釉，这一款我推荐超级多次，然后这个色号是9号。好，那我现在要用头发换个衣服，等一下出门见。出门前呢，再给大家看一下底妆，现在已经看一下哦。现在已经10点11分了，我后推一点，等下曝光。我觉得 Maybelline 的这边很干就是脸颊的部分蛮干的，然后 Kate 这边就还好。好了，我要准备出门了。上衣呢是 Mini Matters 的，之前拍一支 Girl Day With Me 里面有穿这一件，然后有人问这一件是 Mini Matters 的，这件非常的亲肤，然后虽然说它是针织的，但是一点都不显内衣纹，这件我很喜欢。然后这一件它其实算是一个。如果再高一点的人就没办法当成裙子，然后里面还是有再穿一件牛仔裤啦。然后这一件是虾皮韩货的，然后里面牛仔裤是超久以前买的。然后包包的话是背一个这种绿色的针织包，这个超可爱。然后容量其实也蛮够我装的，这个是找日本代购买的。好，准备出门。真的有变胖啊！我们来吃庆3号，因为刚刚去那个 Q Burger， 然后结果我们已经进去了，要点餐了哦，然后他才说就等半个小时哦，然后我们就跑来对面吃庆3号。现在是10点49分，给大家看一下我刚刚的口罩。Maybelline 的这边有点沾，然后 Kate 这边没有。你要吃吃看我的吗？还有力量人的贴图哎，我也好想要。我现在在西门町成品，今天要来拍一部影片。现在几点啊？11点半，现在11点半了。现在已经12点了，给你们看一下我的底妆，好像有出油了。你们看我鼻子这边，好像 Maybelline 出油的感觉好像比较多，这个好像还好。看一下，
脱口罩。嘻嘻嘻。好，你要帮我拿，那我好，好，那你帮我拿。大家看，这边是 Maybelline， 这边是 Kate， 然后 Maybelline 沾的比较多。噔噔噔不滴，残疾科德，没有要买酒，去买一些小饼干吧。因为我们明天要出游去。看这个富士山的球，超可爱的，就要买一个。好啊。我们要离开西门了，要去南港。今天真的有够热的，你看我的鼻子，然后我的额头也出油了，鼻子好像磨得蛮严重的。然后 Maybelline 的脸颊跟 Kate 的脸颊都有磨到，你有看到吗？没办法，今天真的太热，然后今天就是一直戴安全帽，来回的奔波。因为戴安全帽，我是戴，我的安全帽算半罩式。看到？我在问你。我会问你。因为我安全帽是半罩式的，所以就很热，就不是那种西瓜皮。我们骑了快半个小时的车吧，看它今天天气多好吗？好热。现在已经2点53分。哦，你看起来，你觉得哪一边沾的比较多啊？粉底液。好像这边呢，对不对？对吧？那边。给你们看一下，你们刚刚看口罩的部分的话，是 Maybelline 沾了很多，然后 Kate 的话就还好。你们看一下我的底妆。你两边上不一样。对，我两边不一样，然后就是要看哪一个戴口罩比较持久。不想。还是两边不一样。可以啊。我本来想说要不要买4瓶。上下左右。没有，不行啊，所以只能一半一半。虽然 Maybelline 沾的比较多，但是其实妆感还蛮完整的。然后现在感觉好像就没有早上那么干了，因为今天真的超爆热，然后我的鼻子都没有补蜜粉，然后也没有用卫生纸压，所以鼻子就很油。然后这边就是戴口罩一直摩擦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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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我要去吃3一冰淇淋。不知道到我们30岁会有几次3一冰淇淋出现在我的影片里面。离我30岁还有10年，可能会有100次的3一冰淇淋。现在几点？6点12。啊，6点12。对，你干嘛呀？吓死我！我想说我的手表有问题。你很喜欢大惊小怪。谢谢。谢谢，但是只有辣辣的，谢谢。
知道出现在影片几次的三一冰淇淋，一样还是有莱姆葡萄。然后这是点诺基大道，里面有棉花糖，然后还有白桃奶冻，还真的有那个桃子的果粒，三个都好好吃，这次没有踩雷，没有乱选。Hello， 大家，我已经回到家了。然后因为今天是母亲节的这个礼拜六，然后就是回家之后就跟家人一起吃个饭，然后聊一下天。现在时间呢已经隔天的要凌晨1点了，我已经带妆超过10个小时吧，我好像9点化完底妆的嘛。然后给你们看一下我的底妆。我自己的话会觉得，虽然说感觉好像妆都掉的差不多了，但其实你们仔细看一下，我觉得 Maybelline 这边的妆感它掉的还蛮不整齐、不漂亮的。但是 Kate 这边，虽然说我鼻翼这边，因为今天天气真的太热了，然后我真的很容易鼻子真的很油，所以虽然说鼻子这边很油，但是其实你们看这个区块，很明显可以看出来 Maybelline 这边就是掉的有点哩哩啦啦，但是 Kate 这边就是掉的还蛮平整，就不会说这个女生好像妆这边掉一块，那边掉一块，然后一点点斑驳的感觉都不会。然后给大家看一下我的口罩的部分，给你们看一下我的口罩的部分，应该很明显的看得出来 Maybelline 这边沾了很多，沾的比 Kate 多很多。然后这一次 Kate 也有沾，因为上一次 Kate 出去实测是没有沾的嘛，但是这次 Kate 也有沾，但是相较之下沾的非常的多。我大概是晚上9点回到家，然后在外面的时间就是一直戴口罩，然后只有吃饭的时间才拿下来，所以其实在外面戴着口罩的时间也有超过12个小时。然后我觉得 Kate 的表现是这样子，还是很优秀。但是 Maybelline 这边的话，因为它在我脸上的妆感呈现真的不是很漂亮，就是很干，然后很有粉感，就像早上这样。但是 Kate 这边真的是很服帖，虽然说掉妆的部分，因为我真的带妆很久的时间，所以掉的部分是一定有掉，但是它掉的就是比较完整，就不会像 Maybelline。我不知道是不是因为它太干了，所以它扒不紧我的脸。我也不确定。然后给大家看一下额头，因为我跟你们讲，现在这个天气就是你要戴口罩，然后又要戴那种半罩式安全帽，真的是超级热，像三温暖一样。然后我们就是一直来回的奔波，所以我觉得今天的底妆实测算是还蛮成功的。所以呢，这两款相较下来，我还是觉得 Kate 的持妆力表现还是比较好。那 Maybelline 这一款呢，我觉得可能要真的是油肌才可以使用，因为我的脸偏干的地方真的是太干了，就那个妆感我自己很不喜欢。但是我很疑惑是它很干，但是它却没有 Kate 持久，所以我一直在想，是我的问题吗？所以我也是很疑惑这一点，但其实也不一定是干，它的表现就非常好。所以呢，我自己还是会推荐 Kate 这一款。那 Maybelline 这一款呢，我觉得混合偏干对我来讲，我自己夏天用就有一点太干。那油肌夏天用可能可以，但是我实测下来结果，我又觉得它不持久，所以我很难把它定位在可以给哪一个皮肤哪一个肤质去使用。那 Kate 的话，我自己是觉得全肤质都可以使用，只是干肌你使用前真的是妆前保湿要做好，然后就可以不用再继续定妆。那这两款呢 ，Kate vs Maybelline 还是 Kate 胜出好，因为我真的隐形眼镜戴太长时间了，所以我要赶快去卸妆了。那今天的实测影片呢，就到这边结束了。那我们就下一支影片见。大家有任何问题呢，都还是可以留言问我。那我们下支影片见，拜拜。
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达呼。今天呢是一支纯磨评比的影片，是完全不厚重的，它吃起来也没有味道，这个真的是很赞。这两款的滋润度真的差不多，但是如果 Kiehl's 的滋润度要高一点点的话，它的